胖胖到91公斤，报名衰弱减重班。他走出来第一声看来就是你机会好大。哎呦，阿伯心里苦，阿伯不说。为了诠释新戏《生生世世》中超龄的议员老爸，阿胖不止白了头发，171公分的他连身体都瞬间大了一号。这吃胖到91公斤不打紧啊，严重的是三高问题跟着来。难道这是所谓的植栽？好不容易等到生生世世杀青，他铁了心报名魔鬼减重班，吃低脂餐，全集有氧外加水疗，帮助促进代谢，希望2个月可以瘦10公斤，恢复健康的指数。娱乐动新闻，瞬间回春变酱汁，这就留给观众来去期待报道。